民众党伫要上任的八个不分区立委白泽会，吴国昌甲黄珊珊都带头讲，也要上任，因都已经开始咧做事。立法院最关键的少数，所以现在我们八席，从昨天开始就已经开始工作。我们会履行定期邀请总统进行国会报告。民众党的党团未来方向都肯定者，讲要邀请总统去国会报告。也毋过，民众党是立法院关键少数，一月初一上任了后，所来就是立法院定选举，要支持谁？民众党先出题目。改革比位置重要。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的修法，建立国会听证调查制度，不允许行政官员在国会里面说谎没有责任，不允许行政部门竟然可以拒绝国会调阅文件，任何有志于立法院院长的人，应该要跟整个台湾社会以及全体的立法委员做出这样子庄严的承诺。那力拢无过半，即八成立委都是立法院院长选举的关键。民众党讲，谁会当国会改革，再不透明就停选，要唔过那力拢唔插因咧。连这么重要、全民期待国会改革的主张都不敢回应的话，我必须要请教，请问你们选立法院院长是要做什么？国会改革里面要让这个事情从以前到现在人民的期待必须要先被落实，而不是只是谁来推院长。推院长就像刚刚国昌说的，那你来当院长干什么？民众党现在就放掉说要坚定监督哪点。平时新闻台北报道。